你哪会来？老夫人你好。哎，我就定爱哦，大汉亲唔回来，我来个请安啦。你哪安尼讲啦？亲嘛，你若无较早来，阮拄仔才食饭食完尔。哎呦，老夫人啊，安尼哪好意思啦？我就今日我伤早来吼，恁食袂落啦，我歹势。大汉亲，阮韵如讲吼，要去总公司财务部上班，爱经过你的同意哦。这是真是假啊？我是有安尼讲过，按过财务部是足专业的单位。亲嘛，阮韵如吼是伫美国留学的啦，财务硕士呢，已经专业啦。韵如吼，伊想要食头路的代志，又甲我讲过啦。毋过我无赞成啦。第一，韵如想要生囡仔，我无回去食头路，是爱专心顾身体。第二，公司的财务部拢是一寡老干部，这几落10年来，因拢做了好好，无出代志。我若雄雄放韵如入去，人会安怎想？我安尼顾虑吼，应该无啥物唔对啦。老夫人吼，顾虑了对，毋过要生囡仔吼，嘛要顾虑到韵如的心情啊。伊想要做的代志无法度去做，安尼心内会做不足的，安尼是要哪有心啦？搁有啦，财务部的老干部总有一天会退休啊。伊若做了好，互韵如吼去甲伊合适；若做了无好，阮韵如吼嘛去提醒一下啦。互韵如吼去食头路，一兼二顾，家己人入去，对大家毋是真好？这我等青龙转来再讨论看卖。老夫人，青龙是你的后生呢，伊应该听你的，毋则对。他你爱甲伊参详啦。亲，阿嬷会讲要甲爸参详，就代表这件代志需要慎重考虑啦。阿嬷嘛讲伊会想看卖的，所以请你给阮一点仔时间。你讲话阁真有分寸呢。等阮大家讲了，你煞讲加分，嘛是伫外面食头路啊，对无？加分。我问你啦，你伫咧饭店食头路，你介意你的头路啦吼？是。你食介意的头路，敢会影响你生囡仔？亲，我的状况甲韵如无共，我负责饭店的行销，只要有想法会当引起话题就好啊。工课压力无遐尼大，毋过财务就无遐尼简单啊哦，爱用的心血是足济。亲甲韵如若是认为讲，我伫咧饭店食头路对韵如会无公平，那安尼，我愿意甲饭店头路辞掉。希望亲互阿嬷一点仔时间，还阁有伫咧这间厝里，两房拢是一家人，阿嬷真看重这点，阮妈妈嘛一直咧做。希望亲毋通误会阮妈，阮妈嘛要去欺负韵如。你甘愿放弃你介意的头路？要互韵如入去总公司上班，你毋惊你两个同事安尼感情拍歹去哦？大家拢想要一个公平，假使我莫去上班，大家就较无话讲。我想志明一定会接受的，我嘛相信韵如巴肠真快，袂甲我计较济，嘛愿意甲我做伙伫咧厝里调养身体。大汉亲，你这个媳妇阁教了真好呢，甘愿牺牲家己，嘛要甲恁徛做伙啦。我本来来这是要听一个答案，即摆看起来，恁是无要互我面子啦。若无，我才来找细汉亲参详看卖啊啦吼。唔免啦，韵如会去财务部上班。毋过有一点，我要先讲头前。好啊，你讲。韵如虽然有财务的专业，毋过伊拄仔入去，我无爱伊互人讲话，所以伊爱为基层做起，袂当一个去就要管人。阿嬷，你若唔愿意，就莫答应。哎，老夫人啊，当然嘛愿意啊。妈，歹势啦，
拢是我加讲话，才有起慢了走来咱找理论。明珠无伫的吼，秦早晚会为着这件代志过来啦。我是惊讲这件代志，若互明珠插手，到时会加麻烦的啦。我泡一杯牛奶来互你啉啦。多谢哦。你是不是惊我的心情受到影响？拄则伫咧客厅，看秦安咧甲你讲话，我就想要替你应转去的。毋过我惊我若是开喙，秦都有话讲，你甲阿妈会足为难的。你做了足好诶，听到你一句话吼，大话拢无话讲。佳云，你个代志哦处理了足好诶。安尼敢真正是对的。我要讲的毋但是秦，也阁有阿姨，因对你讲话拢足无客气的。咱愈退让，对方愈软头深骨啊。妈，我感觉你应该应转去呢。只要咱莫讲了伤超过，阿妈一定会支持你的啊。是安怎你要遮尔客气？佳云，你拄则讲你知我甲阿妈为难，敢毋是？佳云，你想看觅，咱人家吼一家两房，上可贵的是啥物？是毋是？志明甲志文还有珊珊的感情拢真好。对，咱两房囡仔吼感情拢足好的，无计较，这足难得的呢。这可能嘛是吼我娘婆吼几十年的结果。准讲吼，我若逐项代志拢甲你阿姨冤，好啦，就算讲我愿意啊啦。啊，珊珊的志文吼，一定感觉我欺负伊妈妈，伊哪会可能和志明感情好？所以啊，我少年的时阵就还蛮冤呐。食到这个岁数，是要冤啥物啦？妈，毋过你安足可怜的呢。会啦，我快了就开的啦。阮这辈的人吼，一定是比恁较早离开。到迄时阵吼，这间厝就无阮冤家的声音嘛。啊，若到迄时阵吼，应该就真正无大房甲二房的问题啊。我知啦。